各位老板找到了装载机的源头生产厂家，一台也是批发价。前方搭载2.4米工程加厚锰钢缠斗，卸载高度3.8米，大皮厚度3.5公分，6080的加粗油钢，大轮边铸钢加重的车桥，搭载的是17.5-25的工程耐磨轮胎。4.5公分虎头，4.5公分交接，豪华驾驶室液压助力转向双高低速跑路挡单杆操作，并配有冷暖空调。后方搭载的是3开门的机罩，6105涡轮增压的发动机，加大的后配重，整车平稳。各位老板，您觉得这台车怎么样？评论区里给我留言吧。